真的太神了啦！台中这间号称鸡汤界的爱马仕，一定要试试。装潢明亮简约，还有超大包厢，多人聚餐来这就对了。主打这锅砂锅即上鸡汤，熬了整整10小时，汤头温润厚实，满满胶质感。特别是这块 Q 弹细汁的黑猪崩胚，简直是整锅汤的灵魂。私心大推上海蜜枣烧肉，一只猪只有5份精华 ，PQ 肉嫩，完全是白饭杀手。配上咸香酥脆的京酱肉丝酥饼，超爽脆。重口味必点水煮牛跟梅大梅小鸡，酸甜麻辣通通有。还有下饭神器苍蝇头，配上一壶清爽的桂花火龙果冰沙，真的太解腻了。最后甜点一定要来碗豆花，完美收尾。想喝鸡汤界的爱马仕，快约朋友来咕咕鸡吧。